这个桌椅板凳什么的，也就是小几个桌椅板凳什么的，几个桌子，几个椅子，几个板凳，咱们是不是先说个价啊？嗨，说不说一个样啊？你们都是从乡下来的，对，不容易。对，我这么大岁数了，还能亏待你们吗？那是，一看您老人家。 就特别厚道，心眼儿特别的好，特别的好。管饭吗？管饭，不管饭能让你们饿着肚子干活吗？啊，两菜一汤，有荤有素，挺好吧？哎，傻东西，傻东西，往哪儿走啊？往右。 请坐呀！哎哎，坐坐坐坐坐，哎，坐吧啊！哎，坐坐坐，哎，这个把东西放在桌子上啊！哎，小师傅，哎，坐坐坐，哎，好，哎哎，哎呦，小师傅，你怎么搞的练过硬气功吧？啊，怎么一屁股就把我这个桃木的椅子给坐塌了？师傅，别喊这个小哎哎，大爷，您这椅子。 原来就离损了，谁说的？你看，刚才还好好的摆在这儿呢。小伙子，知道不？损坏了东西要赔，可我知道吗？这椅子你一定得给我修好了。啊，我不，你我师傅，你看，好，好在修个椅子也不费什么事儿了，我也不跟您说什么了。哎，这桌子，哎，我你。 你们这包里装的什么东西啊？没什么呀，那把我这水曲柳的桌子都给我压趴下了。哎，你们这老讹人呢！您这水曲柳的桌子能使我一个口袋给压塌下吗？那他，啊，你们来的时候，他是不是在这站着？啊，是啊，啊，是啊，他跟我站了大半辈子了，怎么就你们偏偏来的时候他自己会趴下了呢？啊？ 你要这么说，那我们这就走，我们不在您这儿干了。不干了，不干了，就走。我们走。让我们走。走，你们也得给我修好。啊，您这本来就是坏的嘛，您这明摆着要讹我们呀。啊，行行行行行，啊，就算是刚才我把它做坏了，是吧？是我做坏的。啊，不，就算是我做坏的，啊，你们也不能不管吧？ 你们不能看着我这么一个孤老头子，没儿没女的照顾，就守着这回破木头过日子吧？啊？哎，就算咱们谁也不认识谁，大叔啊找你们两个年轻人来帮帮忙，你们就忍心不管？啊？哎哎，你们呐，出门在外也不容易。那是。咱们就两凑合，这椅子算你们的。 这个修桌子嘛，咱们一家一半，我出一半工钱，干不干？半工钱，我管饭呐。你们就往保乐城啊，一荤一素，干不干？我干。你一半就一半吧。看您这么大岁数了，只当是给我爸尽义务了。好好好好，我去给你们做饭去。哎哎，大爷啊，厕所在哪儿啊？ 在那儿，去吧。这老头可是笑面虎，在这儿得处处小心。干什么？钱？不借。急也没用，不借没有。 慢，嗯，放吧。这老爷子耳背，你去接一下。啊，这二，哎，啊，我不叫爸爸，我叫二傻。 找爸爸，找爸爸的。行了。
不对，我也不是你爸爸，我是那个，怎么又来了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没有。师傅，想喝水。渴了。啊。人家还没给沏茶呢。大叔啊。啊。有开水吗？哎呦，真是不巧。我们家里头没有暖壶，我们这是现喝现烧。对，年轻人嘛，喝点凉水不碍事的。别怎么喝水啊，浪费水呀。看看，小点，再小点。光流水不走水表。这么小，哪辈子喝上啊？我真不是你爸爸，我没儿子，就仨丫头。啊，给我，给我，干什么？我不是告诉你没有，怎么还来呀？有，你听着，我就是有，也不借，兔崽子。吃什么？吃啊！啊！师傅，你看，兔崽子怎么又来？啊！哎呦，是小王会计啊！什么？给我送过节费来了？哎呦，谢谢谢谢！我不出门，在家等着。哎，好。吃，吃啊！您这是？这是素的，什么拌葱叶儿，拌葱能杀菌呐、啊，把你们肠子里的那些有毒的玩意儿全杀死，吃吧吃。那这又是什么呀？荤的，炒三皮儿，干了吗？干了呢，干的，我去拿。师傅，这怎么吃啊？全是猪皮。等干的来了，我死了吃。干粮来喽，瞧瞧这馒头啊，又白又细，自个儿蒸的，个儿大，分量足，一个顶仨。我的呢？我的呢？连我的都在这儿呢。啊！我年纪大了，吃不了多少。大的给你们俩，管够吃。他的多，我你的多了，他的多，我不不，你馊的，胡说，多好吃啊，那也不能吃，剩馒头就不能吃了，不是，亏你们还是农民呐，忘了本了，他想想困难时期啊，能吃成这个吗？有汤吗？我实在，我差点忘了。有，什么？来喽，尝尝吧。金银大补汤。什么金银大补啊？青豆和黄豆，一粒两粒三粒，四粒，一粒两粒。三粒四粒五粒，哎呦，还多了一粒。你怎么从我碗里？你啊，我就不客气了。大爷，结账吧，把您那一半拿出来。那是那是，饭钱别算里面，到哪干活都管饭。五二七四进一，整整这个数。二十，把后头那个零去掉。啊，两块，您就给我们两块钱？不，
错了，这是你们给我两块。啊？什么？你没进门上厕所啊？那外头不是两毛吗？啊？我打八折，外加冲水。啊，还有你试我的手指呢。哎，我没试他手指啊。啊？哎，你别不认账啊。我有记号，我给你拿去看看啊。我真的没使手指啊。我使啊。你看你看，我早上用到17，现在都28了。反正我们是没钱。有钱上您这儿来干什么呀？没钱不要紧，出点力气。什么力气？那我那阳台上还有几块小木头块，给我做个板凳不就行了吗？啊！哎，别倒，小心他又讹上咱们了。小年华都发金，不是东西，不管饭，让我挨饿没吃饱。老口子，哎哎，师傅，这么着得了，咱把这凳子上钉俩钉子，他眼神不好，一坐就扎扎屁股。要扎就扎狠了，哎，多订两个好。哎，来了来了！哎呀，王会计啊！你听，什么动静？钱太多，闹的。删了我也没有啊！我不信没有。我一个退休职员，能够吃饭的，哪有钱的？大概没事吧。这老头又没钱，没钱看见就这张翅膀子也瞎了眼了，怎么找上这么个穷老头啊？万一这贼要是为了面稿，那咱们去救大爷。你没看见他有枪吗？都是你给眯起来了。没有，给我拿出来。没有，你给我老实点啊。穷人吗？过来！啊，那钱，那钱，钱！老东西，要钱还是要命？真有钱呢？那他还这么抠？走，咱们管还真不行啊！这么多钱要让你拿走，这老抠门肯定活不了。对，拼了！说不定抓了贼，那个老头还得给咱点奖励什么的呢。Thank you.
啊，师傅，啊，没事吧？你看，你小子是想图财害命吧？不是，师傅，大哥怎么办啊？你看，怎么办？啊！哎呀，快打电话报警！师傅，北警电话是多少号？呀，110。不对，110是火警电话。你火警是119，119是残奥台。那你114是北警？嗯，是吗？师傅，他是歹徒，他肯定知道北警电话是多少。那快打吧。好，幺幺。快报门牌号啊！门牌是门，师傅，我哪知道门牌多少号啊？安外小区4号楼1门502号。对，安外小区4号楼1门502号。对，安外小区4号楼1门502号。快来快来呀！马上就来了，很快很快。我告诉你，老实点，放老实点，你动一动我就打死你。对，哑巴是塑料的。我跟你说，公安局马上就来了。对，你跑不了了。你说弟子自上前了。这是第一次，我是实在没辙了才这样。当贼的都这么说。对，为什么没辙了？说。我没钱了，我就没钱就抢啊？就抢吗？公安局33号小姐马上就来逮捕你了。对，马上就来抓你。不对呀、啊。哎，不对，114是查号台，快打110。好，110。别打了，实话跟你说吧，那老头是我爸。啊？呸！我还是他爷爷呢。不信你问他去呀。哎呀，大爷，他说他是您儿子，您是他的爸爸。您别数了，你倒是认认呢。你爸，你把他的面罩摘下来。好，认认爸。你快认认，大叔，是不是爸，是不是您的儿子？没错，爸是我呀。这真的是您的儿子吗？你看，这不可能。他真的是您儿子？干什么呀？你干什么啊？赚了钱了啊？6张100的，在我怀里呢。这就对了，想要我的钱，门也没有。我打110报警去。我说110吧。爸。慢点，爸，您儿媳妇住院开刀，等着用钱呢。我不管，我给你找个那么好的对象，你不要，非跟他结婚，我同意吗？他撞得像头牛，我不成啊。废话，身体结实不生病，能干活那还不好啊？人家还有钱倒腾蔬菜，每月好几千。咱们家里边吃菜都不用发愁了。你就惦记人家的钱？废话，他要是住院绝不会用我的钱。我说你能不能让我先出来把我解开？是，给我解开。我说爸，您别报警。我说大爷，你们爷俩有什么事儿你们聊着啊，我们该走了。跟您这儿见义勇为了一回，您总得啊，给点奖励吧。不是奖励，总得表示点什么吧。我们家里边的事儿，外人少掺和。走人。你早知道这样，还不如不管呢。没错，一分没挣着吧？没挣。我就知道，我爸从来都是让人干活倒找钱。没错，上厕所收钱，手指做记号。太对了，你们哥俩可真够意思。虽然误了我的事儿，但是见义勇为，值得钦佩。这不这，工钱我给你们。来，不能亏待了你们。别拿着，不能亏待了你们。等等。
我说，我那个小板凳做好了没有啊？做好了。哪儿呢？在那儿呢。你看，修好了。您放心，保证您做个4年5年的。啊，特别结实，你看。别过啊！